特别是客委会推出来推北客家社区大学，规划了客家文化相关嘅八大类嘅免费课程哦。客家基本系体育通课上课，主题系客家嘅认识，系有专业嘅师资来分享说明哦。客家两个米对客家传统嘅食，含有经典之中所扮演当重要嘅角色。那么又会推出其他冇强用类型嘅课程，都系希望对上课嘅民众做得了解当多年嘅客家风貌。这是一种文化的传承，因为现在在传统制作板类的部分来说的话，大部分的人都是在市场上面买，那他们对于整个制作的流程啊、使用的材料啊，甚至说为什么这个节庆、这个节令的时候要吃这个东西，他们都不是很了解。除了打造完整嘅客家文化学习内容，提摆推出嘅推北客家社区大学，总共规划了包含民俗节气、艺术、认识，还有3样2种八大类型冇强用嘅课程，嚟希望民众肯加认识客家文化嘅内涵哦。老之前係用语言还有经验为主嘅推北客家素人嘅大学课程冇强用，一般係用前台嘅课程，大部分习作还有采访了啲法堂，上培养出客家多。客家文创产业嘅人才。